吓唬孩子，我滚！刚才大家看到的是王志安王局和他的前妻李听在昨天晚上爆发的激烈冲突。看了这个视频让我大吃一惊啊！因为就在差不多1年前，他的前妻还因为王志安在网上被围攻啊，他在网上为王志安发声打抱不平。说到底不就是他说了你们不喜欢听的话吗？不就是他发表了跟你们不一样的政见吗？不同观点不同立场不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吗？你们口口声声说要追求自由，就只是你们自己说话的自由是吗？我知道他有很多缺点，是人就有缺点，但是他唯独没有你们说的那些缺点。几年前我还在北京的时候，我亲眼所见国内某臭名昭著的巨头公司来找他公关，那2个人带着整整1箱子的现金，300万人民币，说这只是小意思，有什么需要你尽可以说，条件就是那个节目不要再继续了。其实那阵子是他生活很拮据的时候，但是他说我不要，如果我收了的话，我就对不起我采访过的那些受害者。平心而论，我跟他也有一些矛盾，不然不会走到今天。但是他就是没有你们说的那些脏事儿，一件都没有。这么多年，不管是在什么困境之中，他从来没有做过任何有违职业道德的事，没有做过任何有损人格的事情，从来都没有。他是有很多毛病，但是唯独没有你们造谣的那些毛病。他就是因为没有这些毛病，才被逼得背井离乡，永远离开中国，离开自己的亲人。大家知道啊，因为最近几年这简中互联网，就因为王志安王局的异军突起，以及最近这柴静啊悄悄的做大，时政新闻评论领域发生了非常明显的一个变化。那王局呢，作为一度走入了事业绝境的新闻人，在年近半百的时候，事业上是焕发了又一春。但令人没想到的是，一直单身形象人设这个王局啊，虽然工作上忙忙碌碌，但个人感情生活也没耽误。按照他前妻昨天的这个爆料来看，他不仅结交了新女友，而且啊，在下个星期啊就要迎来和新女友的爱情结晶，一个新的小生命。这个网络红人还能做到这样的保密工作，这做的也真是令人叹为观止啊！今天啊，给大家捋一捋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以及我的看法。王志安的前妻李听在网上被人称为师太，他为什么叫师太啊？我后面讲。我们现在就简称啊，他叫师太。那根据这个师太直播的单方面描述啊，事件的起因是这样的：王志安呢带着他的新女友和他的女儿一起吃饭，这个女儿啊就是王志安和师太生的女儿，现在大概8岁左右。那师太在直播的时候爆发是因为什么呢？根据这个师太第2次直播的视频的内容，这个视频啊，它现在已经下架了，但是呢，我基本全程观看了。这个内容我听下来哈，他们之间的矛盾主要是3点，就是王志安带着女儿和他的新女友去见面一起吃饭。这个王志安可能出发点是好的，希望这个新女友和女儿之间能有一定的建立一个情感连接，但是师太对此表达了不满哈。那第2点呢，就是王志安说要跟师太争夺女儿的抚养权。第3点就是师太认为啊，他的新女友羞辱了他啊，就说什么就是你现在生活挺拮据啊，那你要是买吃的一些东西啊，你可以把这个发票留着，然后我会要求王志安给你报销的啊。他觉得受到了羞辱。那这3点呢，我后面会具体来讲。反正就基于这么3点矛盾吧，然后王志安和师太在这个房间里呢。就开始了争吵的时候，然后这个师太就比较情绪激动，然后他就开了直播，那王志安一看直播，你要把这事儿捅到网上，那就更火了，于是啊就爆了粗口，让师太滚出这个房子。这个房
房子啊是王志安租住的房子，我们在这个视频里面还可以看到哈，这王志安节目的那个背景墙啊，也在这个视频里面，说明这可能就是他平时既工作要生活在这个地方。然后紧接着这个视频里面就是长达几分钟的这个师太在里面哭诉啊，王志安一看就火了，然后就是报警。打了电话，打电话和报警的这个过程啊，我们没有看到哈，包括怎么去警察局啊等等。后来师太在他第2次直播的时候，就已经是凌晨的时候，他又做了一次直播，然后就描述了之后的情况，大概就是王志安把警察叫来了，然后警察经过询问之后，然后王志安就说师太已经情绪无法控制了。然后甚至拿刀威胁他的安全，然后师太呢又说他是自卫，警察经过判断分析之后呢，就觉得就应该去问问他的女儿，然后王志安说他不让女儿上学，这不是一个负责任的母亲，所以可能就谈到了要争夺抚养权的问题然后又要求把这个师太送到相关的精神病的一些治疗的场所里面去进行强制的治疗。那最后警察是经过简单的询问和调查取证，主要就是询问了他们双方的女儿。那女儿呢就表达了，那母亲平时也没有过激的行为，拿刀大概率也是为了怕这个父亲打她那言外之意就是说，他的父亲王志安以前打过他的母亲。当然这个师太在后来直播里面也讲了，就是说以前在国内的时候王志安是打过他的，但在日本的时候王志安没有动过手。那最后警察应该就是经过大概的一个判断，就是一个前夫妻之间的一个争吵没有什么过激的暴力行为，那么呢就让他们双方各自回家了。然后师太回去又做了一个直播去讲这件事情，但是就在他直播做完之后没多久，他很快就把这个直播的视频给删掉了，我们不知道原因，估计可能是王志安那边跟他做了一些新的沟通这就是目前为止事情的一个经过。那下面我就给大家来分析分析这到底王志安是渣男还是前妻纠缠不清。先说说前妻是谁那为什么一定要说他是谁呢？因为你了解了他是谁，你就会了解这个前妻的委屈这个前妻叫李听，是个云南人，以前天涯论坛网名叫大脸称在小胸，但他最广为人知的绰号叫做师太，就是我前面讲过他之所以被称为师太，是因为他的另类武侠评论里面，他曾经评价就是说女大学生是黄蓉女研究生是李莫愁，女博士是灭绝师太，女博士后是东方不败。他当时正在读博，是气象女博士，所以他后来就被大家戏称为气象师太。也因为他的语言犀利，有人就称他为毒舌师太，简称就是师太。后来呢，他又读了博士后，其实他现在应该是东方不败了。那他算是当时天涯论坛的顶流之一作为中国科学院气象学的博士后，她本身就是才女，文笔相当好。他这次直播里面还谈到王局有不少文案都是他来执笔的2008年的5月，当时还是博士阶段的这个师太到天涯论坛的杂谈板块发帖，写了一篇叫周末轻松一下来聊聊武侠吧，就开始记录自己的武侠小说读书心得帖子呢发出后就大热。2009年10月的时候，这个长帖最后就由重庆出版社整理出版，就名为武侠从牛 A 到牛 C 在和当年明月的这个明朝那些事儿的出版过程就比较类似，就是先在天涯上火了之后，然后出版社找他们出版，但是呢就没有明朝那些事儿那么火所以师太也没有赚到那么多钱。刚才说到他文笔好来给大家感受一下，这是他当年在天涯上的2段文字一个是评价郭靖黄蓉的，他说我从来不觉得郭靖被妻管严，我只觉得黄蓉被夫管严。虽然平时买菜钱怎么花是老婆你一手包办，但是关键时刻你说全家一起去死，全家就一起去死了，这才是真正的拉风这说的就是最后郭靖带着全家除了郭襄出走那带着全家一起抵抗这个蒙古大军在襄阳城全家战死的事情那再来看看他评价欧阳锋，说纵观欧阳锋的一生，出过名有过钱，杀过人放过火，吃过亏上过当，做过恶醒过骗，通过奸发过疯，唯独没有服过软。作为一个男人，其实坏不是悲剧，败也不是悲剧，软才是最大悲剧当年可以看得出来，他真是意气风发博士在读，然后文笔不错，也有独立的思考，和现在网上直播那个哭哭啼啼的单亲妈妈真是判若两人。他还有一个小号叫小光头我小光头我，这个 ID 发在八卦版有一个著名的高楼叫做扒一扒天涯中有炒作嫌疑，至今尚未定论或者已经定论的热点。在这个帖子中作为天涯的老江湖，师太就总结了著名的什么周公子大战易叶青陈毅事件，还有什么当年明月事件等等
哈。那大家对于他对于天涯热门事件的丰富阅历和清晰的逻辑颇为欣赏啊，所以这个帖子也成为后来很多新人补习天涯历史的一个神帖。八卦发表这个帖子之后啊，这个师太就受到了无数网友的喜爱，成为当时八卦版最红的名人。然而就在这个时候，他卷入了一件让他毁誉参半的事情。就师太啊，在2011年开了一个帖子，说某博士后和离异妻子什么唱唱妈及女儿不得不说的故事。在这个故事里啊，师太把唱唱妈就描述成了什么陈世美抛弃的可怜妻子，然后那个博士后呢，就是抛弃了原配，然后又置生病的女儿于不顾的一个渣男。然后这个愤怒的天涯人就集体去问候了这个博士后。博士后的父母，还有博士后的领导，博士后的同事，然后这博士后啊就失去工作了。后来大家发现啊，这位可怜的原配唱唱妈其实也并没有想象中那么白莲花，而且有很多撒谎的行为。最让大家质疑的是，她收了很多人的捐款，后来呢只退了一部分，然后就消失了。那因为这个唱唱妈的行为啊，这师太也跟着被连累了，就被人质疑，而且那位被他曝光的博士后也到法院去告了这个李听，也就是师太啊。那最终的结果是啊，师太私下写了道歉书给这个当事人，对方撤诉了。那事后呢，师太也承认说自己犯了错误，并且说自己傻逼了，就是自己傻逼了。说实话，我觉得在人人自大的自媒体领域哈，能够这样去勇于承认自己的观点错误，在公开承认呢，还是挺难得的。那这件事儿之后啊，师太似乎就慢慢淡出了天涯。在2012年之后，他的天涯 ID 就几乎没有登录过，直到最后天涯的关停，师太的八卦生涯也就此画上了休止符。那后来的师太就是回归了老本行，他在个人微博和其他媒体上谈论什么大气污染和气象等等问题。他在微博和油管上那个 ID 和他在天涯上的 ID 是一样哈，仍然叫做大脸撑在小胸上。那微博呢有800-900万的粉丝，油管因为刚刚开始啊，现在只有2万粉，大家可以去支持他一下。你看，毕竟他师太确实也不容易。那因为王志安在日本又天天谈论治国理政，所以李听啊，自然他也受到了影响。那微博基本现在也不怎么更新了，也根本谈不上什么收入。据说呀，师太现在确实过得很拮据，她在当年也算是才女了。博士后毕业，曾经就职于中国科学院大气物理研究所，是中国科普作家协会的会员，还是中国气象科普委员会的委员。网上有一些她早期参加各类节目的照片和视频啊，虽然美女也谈不上，但是看上去就一看就是一个知性的气质的女性啊，事业上也算是比较成功。那她和王志安呢有一个女儿，现在大概可能8-9岁哈，他们在6年前就离婚了，现在一家3口呢都在日本，目前他们显然是不住在一起的，但是王志安呢也给她一定的抚养费，时不时相互有个照应。这个抚养费多少钱呢？大家猜一下啊，我知道了之后也是大吃一惊。据师太讲，抚养费是每个月折合人民币4000人民币左右。What is a motherfucker？ 你想在日本这么个地方，你4000人民币能干什么？就不说房租啊，就连吃饭应该都不够用吧。按照师太的说法，当年王志安是要求他必须带着女儿跟他一块儿出国到日本，这样王志安才可以放心大胆放开了在日本做节目，就什么都可以讲了，就什么治国理政什么的哈。否则的话，如果他和女儿留在国内的话，尤其是他女儿在国内的话，那就会成为王志安的软肋。所以啊，这师太当年也确实是放弃了体制内的工作，放弃了这800万粉丝的微博，来到了日本，这个确实是肉眼可见的事实哈。这也意味着这师太呢放弃了自己的未来的事业和比较丰厚的收入，这也是为啥王志安每个月只给他4000多人民币的抚养费，让他感到非常的委屈啊。那现在我们回头来具体讲讲让师太爆发的那个3个点啊，就是前面我们提到的。那第一个点就是啊，他们的女儿啊其实并不喜欢王志安这个新女朋友什么一块儿啊吃饭见面，但是呢王志安就非要带着去，所以他们就爆发了激烈的争吵。这个其实不是问题的核心啊，只是表面。这问题的真正核心是王志安和新女友的女儿马上就要出生了。那据师太讲呢，这违背了当年王志安劝他离婚的时候承诺的不再结婚。当年是王志安要求离婚，不是师太要求离婚。其实当年很多人，包括我都一直以为，因为你想王志安刚到日本的时候，没有了事业，也没什么钱，然后基本就是一个人就落魄了。那所以说他当时的太太跟他离婚，我们都以为可能是觉得太太过不下去了嘛，那可能选择了跟王志安离婚。但师太讲，其实不是他提的，是王志安提的。所以当时王志安为了说服他让他离婚，
还跟他承诺，一是不再结婚，二是尤其不会再要新的小孩。那这样呢，师太和他之间的女儿呢，就会成为王志安唯一的女儿，将来会得到他全部的父爱。这也意味着将来无论在这个财产方面还是在这个父爱方面，那他的女儿都会得到最好的照顾。那现在这一切应该咱不说化为泡影吧，但最起码王志安未来的重心肯定是会转向新出生的孩子和新的家庭。其实这才是他们之间的真正的矛盾的核心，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师太宣称这个王志安要跟他争夺女儿的抚养权。他说这王志安要找律师跟他打官司。那王志安大家知道现在他已经通过油管已经收入很高了，所以肯定请得起比较好的律师。那师太现在呢，基本上是一贫如洗那没有办法和王志安抗衡，所以说他只能就到网上去求助发声，所以他就搞了这么一个所谓的揭露王志安的这么一个直播。但我觉得这大概率就是王志安在气头上的一个气话，他不太可能去争取这个女儿的抚养权因为你想他马上就有新的小孩子要出生，工作又这么忙，年纪又不小了，他没有那个精力人家他要照顾这么多人，他干得过来吗？而且肉眼可见的是，他将来如果要是争夺到了女儿的抚养权，那么就要平衡他的女儿和他的新女友之间的这个关系，这会特别的消耗。所以对于王志安来说，他现在的女儿旁边有一个亲妈在旁边照顾，那岂不是更好？所以王志安他没有必要去做这样的事儿我估计就是因为他在气头上认为这个师太在直播的时候表现出的那个有点歇斯底里的那个态度，又痛哭流涕，就让王志安觉得这个气头上就说了这样的话。所以我觉得这第二点它不是问题那现在师太把他第二段直播的内容以控诉那个视频也删掉了，估计他是和王志安也讨论过这个问题了，就是现在也基本在抚平师太的情绪。那第三点就是师太的心里耿耿于怀的，就是他在直播里提到王志安的新女友跟他说说你过得比较拮据可以把你和女儿买吃的发票积攒一下，然后呢，我让王志安必须给你们报销。你想这师太在国内的时候，又是博士后，又是中科院，又是微博大 V， 现在一个不知名的新女友用这样的语气和内容跟他讲话，我估计这个新女友其实可能大概率也是无心，她可能想的就是比较简单，就是我能指挥王志安王志安现在听我的我让他报销，帮助你们就能报销。但是你想想，就你这个说话这种态度，让对方是很难接受的。哪怕你让王志安直接给钱就比较好了，你说你偏偏用什么发票报销这种方式，那这确实你想从师太的心理角度来看，他作为一个又有高学历又出过名，也曾经意气风发的这么一个前妻来说，他感受到的那绝对是极大的羞辱，这是非常可以想象的。我觉得师太说他受到羞辱，这不是夸张。所以这个也是引发师太爆发的原因之一总之就是话不投机半句多综上我们可以看到，王志安和前妻之间这根本矛盾就是男方的日子越过越好了，女方不仅过得不好，而且因为男方的原因导致过得不好，而男方在自己经济上这么好的时候，收入越来越高的时候，又不给予这个前妻一些经济上的帮助，尤其是对孩子也没有那么多经济帮助，那么积累了6年时间的矛盾，在这个时候就越来越尖锐，终于在昨天晚上爆发了。那之前呢，因为2个人还有唯一的共同的孩子作为纽，即便这个时候王志安已经有了新女友，但是从师太的角度来看，他还有女儿作为筹码，所以他也不是很担心直到最近几天，这个师太是通过女儿的嘴里才知道，这个王志安肯定也是想通过女儿的嘴来告诉师太，因为他不好意思张口嘛，然后他才知道，就原来王志安不仅这个有了新女友，而且还要马上就有新的宝宝要出生了。那你可以想象的是，王志安未来的注意力和金钱马上都会转向这个新的家庭和新的小生命的诞生。那师太在急火攻心之下，声泪俱下。那有人可能就说了，那你看王志安和师太都已经离婚了，那你没有权利要求人家为你这个守活寡一辈子，对不对？就再也不去有新的感情，而且人家有新的感情，人家孕育新的生命，那都是人家自己的权利。当然我认为这王志安这么做其实也本质上没有问题你完全可以有新的生活然后跟新的恋人享有爱情结晶，这非常可以理解你这么做我认为无可厚非但是他这么做了之后他一定要跟前妻和女儿去解释好这件事情，就是安抚好他们。什么意思呢？就我前面也讲了，这必然会分散王志安他作为父亲的责任和还有未来财富的一个分配，对不对？王志安和师太之间的女儿并不是王志安未来的生活的重心了，
而且呢，你又对师太以前做出过这样的一个口头承诺，虽然这样的口头承诺既没有法律效应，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的道德约束啊。但是其实你应该好好的安抚一下他们的心理啊。那在金钱和抚养费方面也给予一个良好的补偿，但很可惜，目前看到的是王志安在这方面他没有做到位啊，所以才爆发了这样的一个直播事件。那好，我们理解完师太，那我就来分析一下这个王志安啊，他到底算不算渣男呢？第一点啊，我认为这个王志安其实他一直都是一个比较硬的人，这什么意思啊？就是你看他跟方舟子啊、跟法轮功，还有台湾当局的一些论战和抗争，还有和网上一些其他人的一些论战啊，其实都看得出来，他是一个不服软的人。就只要他认准的理儿，他认准他对的事情，他不会轻易服输的。即便是对师太哈这位他曾经的家人，如果做出了这个他认为不合适的事情，他也会硬刚，说翻脸就翻脸。其实这也是很多事业上追求上进的中国男性的一个特点。这当然我绝对不是说这是优点啊，这是一个问题。就不管他们最后成没成功，他们就想把最少的精力就放在处理和家庭成员之间的这种关系上，而要把更多的精力就放在自己追求的事业上。当年疯狂英语的创始人李阳，其实他也是一个类似的人，他当年还家暴他的太太啊。其实大家看这个李阳和王志安，这就是一个非常类似的人。他们和家庭成员之间就发生矛盾的时候，他们更多愿意是用直接的、强硬的、简洁明快的方式去处理，因为这样呢最节省精力。说白了，他不想在这上面耗费太多的精力，和他也没有那么多的耐心啊。我不是给王志安找理由啊，他这个家暴或者说语言暴力那肯定是不对，但他们这个出发点，或者是说他们的潜意识的出发点，就是不想消耗精力和情绪在家人身上，所以就往往就表现得比较硬，就不柔软。那第二点，我认为在价值观上，王志安他本身就是一个大男子主义的人，也就是说，所谓的冰冷的理智的背后缺少人性的温暖。这也是他最近啊，你看他和一个德国人叫老雷在访谈嘛，对谈，大家可以看看他们最近对谈的一些节目。那老雷对他有个评价，就是认为王志安就有点大男子主义，而且认为王志安有一些迂腐的一些思想。其实从王志安以往的节目中也可以看出来一些端倪。我以前还做过一期节目，就博士啊，他对于铁链女事件的一个评论，他认为什么存在即合理。在这里面，其实你就会发现，他有的时候他不会在意一些女性啊、弱者在事件中的一些感受和处境。我看他的很多节目里面，其实经常想表达的一个观点啊，就是存在即合理。那存在肯定是有原因的，但是如果你想啊，这个社会的进步恰恰是因为存在着不合理，所以才会去改进嘛，社会才会进步，人类社会才会一步一步走到今天的样子。所以在这个冰冷的这个真相的背后，这些存在并不都是合理的。这种价值观的存在，就让王志安啊，他有的时候对于家庭问题上的处理，他可能就是不想着去如何去好好面对这个有着抑郁症的前妻，怎么去更合理的去解决这个问题，而是他认为啊，那事情就是这么个事情了，现在都已经分居了，他认为呢，他自己已经忍了很久了，无需再忍，所以就出现了片头那一幕啊。那第三点就是在恭喜啊王菊在事业和生活双丰收的时候，我们也能看出这个王菊啊，他作为中年男人的一丝无奈哈。你看他首先他油管节目非常忙碌，工作量其实是非常繁重的，这是谁的肉眼都能看得出来的。那在这么忙碌的情况下，他要分出精力给两个家庭，那这个精力和情绪，那真的是太有限了，很难去平衡啊。尤其是你看他在这个新的感情关系里面，他要面对他的新女友，这肯定新女友又不愿意让他和前妻有过多的往来啊，这是非常正常的。那你看现在啊，这王志安居然还把家里的钥匙给了前妻，他的出发点呢，也许是好的，就是说让他的女儿可以随时来他的家里，他给女儿准备了一个房间，他女儿又比较小嘛，所以就把钥匙就给了前妻。但是如果你要从他新女友的角度来出发，你怎么看这个事儿啊？毕竟你想，王志安和前妻有过夫妻关系，然后你互相还可以有钥匙，还可以互相住进来，那这种感受啊，我想就算他再信任王志安，这个感受也不会好，所以他肯定啊就免不了要闹很多的情绪和矛盾。那王志安呢又要去哄他，又去消耗一些情绪和精力。那后面可以想象的是，那他和王志安有了宝宝之后，他肯定要求王志安把更多的精力放在新的家庭里面，而且孩子刚出生需要更多的照顾，这都非常合情合理啊。所以肉眼可见的是，那就会有更多的矛盾就出现。所以啊，这就是王志安他作为一个现在虽然事业上取得了一些成功，但是在家庭生活上呢，他就必将要面临更多的矛盾和冲突。
那能摆平的方案，那只有一个，就是你看马斯克就是一个例子，人家也生了那么多孩子，跟那么多女性有了这么多孩子，但是都相安无事啊，因为马斯克给了足够多的钱。他现在如果有足够多的钱给到两方，那肯定也是相安无事，所以很可惜啊，他现在显然还是钱不够多。他给了前妻一些啊，那前女友呢就有意见。他现在给前妻又太少，前妻又觉得之前呢为他付出了这么多，又是不值了，也感到委屈。第4点啊，就是王志安带着女儿和新女友去吃饭，说明啊，他作为父亲还是有一些责任心，他希望女儿和未来这个后妈呀能建立一定的感情基础啊。所以谈到这儿啊，我就也有一点疑惑。如果这个师太说的是真的，就说啊，这王志安一方面对女儿好像也不错，那另一方面，这怎么能想得出来，在日本生活，你每个月只给这母女俩4000块钱啊？那这4000块钱能干什么？他女儿能有好的这个教育和生活条件吗？那不可能啊，连房租都不够用吧？所以综合以上这么4点，你要说王志安很渣吗？其实整体上来看也谈不上很渣，他2件事做得不太地道啊。第一个啊，就是抚养费太低了，如果那个师太说的是真的话，那抚养费确实太低了。那第二呢，就是他让前妻来日本之后啊，又跟前妻离婚了。那这个离婚的具体原因也没有讲得很清楚。那据师太讲啊，这个王志安是单方面要求跟他离婚的。那不离婚，王志安曾经要挟他说自己要自杀，是王志安逼着他离的。那王志安为什么要逼着他离婚啊？既然都已经到日本了，已经相对来说比较安全了，好像也没有必要。所以他当时怎么想的哈，目前都不清楚。但从结果上看，他确实对师太的，也就是他前妻的事业和生活产生了巨大的影响。但是现在呢，承担的这个责任又显然是不够的。所以渣与不渣之间，其实啊，目前看对于他们这件事儿就是钱的问题。如果王志安现在每年给师太100万啊，那就可能相当于他现在油管收入的可能20%到30%，那么就没有人会认为他是渣男哈。那2人分开了，就各自好好生活也挺好。这100万啊，就能让他前妻和女儿啊又能过得不错，也就算是一定程度上呢，你对前妻造成的金钱和事业损失的一些弥补。所以中年人的世界啊，它就是那么现实，最终啊还是金钱决定了一切。从另一个角度看，我觉得王志安啊，你也不用觉得太委屈。你看金球奖影帝，3次奥斯卡提名的好莱坞浪子，曾经当年年收入5000万美元的约翰尼·德普，那是多少人的偶像啊！他老婆既给他戴了绿帽，又在床上拉屎，又家暴他，还和他打官司。另外，好莱坞之前还有一部老电影叫做《致命诱惑》，但建议大家没看的可以去看看，是道格拉斯在年轻的时候主演的。我小时候看这部电影的时候，确实也被吓了一跳。我不是说这个师太和电影里那位疯狂的女主角类似，而是说呀，在这种两性关系陷入疯狂和绝望的时候，就有可能会发生一些非常极端的事情。根据统计数据，在所有的谋杀案件里，夫妻间的案件这个比例占比10%到20%。那路人对你不好，那可能是正常的，所有人都能理解，所以也不会产生极端的仇恨。但是如果你最信任的人一旦背叛，那引发的仇恨就更加的强烈。所以啊，我奉劝王菊，你现在事业感情双丰收，又即将迎来新的小生命，而且和前妻生的女儿在日本也是环绕身边。其实这个时候啊，你应该是最心情舒畅的时候。你每个月呢，那4000块钱作为抚养费，这太少了。你给前妻还有女儿，你别说2个人了，就算女儿1个人，这4000都远远不够啊。那你要说刚去日本那几年，前几年你没什么收入可以理解，现在你油管收入这么高，每年拿出来几10万人民币给他们娘俩，真的是合情合理。有人说可能啊，这对他现任女友是不是不公平啊？那你想，如果你要找一个结过婚、离过婚，而且之前婚姻又有过孩子的人结婚，如果你希望找的人是一个重情重义的，那么你就要接受这种现状。如果说他们之间有过亲密的关系，过多的藕断丝连，那这不正常。但是如果只是给足了抚养费，跟前妻生的孩子之间保持一个亲密的父女关系，这都是非常应该的。那具体对于王志安来说，你拿出你油管收入的20-30%啊，可能也50万左右，你给到这个前妻师太这边，我相信啊，这个师太他绝对不会在网上说你一个不字。你看看在1年前左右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在网上被围攻的时候，那是不是你的前妻在网上录视频发声，是吧？说你这个人品这好那好，不为金钱所动。所以你们之间啊，其实还是有那么一丝亲情存在的。那么你用金钱再把这个亲情再巩固一下，那我相信你们之间应该是比较和谐的。
尤其是你作为一个还有一些新闻理想的人来说，你说你赚这么多钱，那你的目的不就是应该把这些钱花在一些有价值的事情上吗？你和你的前妻的女儿应该受到照顾，你前妻你也应该给予一定的补偿。其实这就是最有价值的事情之一啊！如果连他们你都不愿意真金白银的去好好照顾，那客观来说，你经常谈到的那些什么真诚啊、自由啊、理想，其实都可以说是蒙上了一层灰尘啊。也就是说，你嘴上说的和你实际上真实的价值观是有着区别的。最后，我想那也是广大网友希望的，就是你们三方坐下来好好谈谈。毕竟呢，在日本你们已经有一个良好的开端了。那对于这个关系中的一个弱环，也就是师太这一边，也请王局你啊好好关照。在那么不太明媚的世界里啊，人性的光芒会分外的耀眼。